我觉得自己像一个童话人物，总是不切实际的期待万物都有一个圆满的结局，但是现实并不是这样，现实有时甚至不会给你结局，现实只会给你现实。小娃，记得我们的约定，答应我。小娃，和平相处。老大，不能啊！上，把他们全都给我杀了，一个不留。小娃，对不起。生命宝石可以治愈小娃，就在精灵一族。见到精灵公主还不拜见？这就是生命宝石吗？不好了，老大，小娃解脱。欢迎公主殿下。发动战争吧。大嘴，在你的心目中我究竟算什么？那么开始吧。你们才刚的德尔塔计划马上来喽，这一部超级精彩，可别忘了点赞转发评论哦。